原來慈善團體都有利得稅責任。雖然慈善團體嘅主要目的在於從事慈善事業，一般都係唔使交稅，但係原來係經營業務時，其實都可能面臨利得稅嘅責任。根據稅務條例第88條的規定，慈善團體經營行業或業務所產生嘅利潤，只有係符合特定條件嘅情況下，先可獲豁免繳付利得稅。首先，根據條例要求，所得利潤必須係純粹用於慈善用途，即係話，若果慈善團體從某項業務中獲利，呢啲利潤必須直接回饋至該團體嘅慈善目標，而非用於其他用途。其次，所得利潤中嘅大部分必須係香港使用。慈善團體若果將所有嘅利潤轉移至其他國家進行使用，就無辦法滿足豁免條件。最後仲有一個關鍵條件，就係該行業或業務必須係直接同實現慈善團體嘅宗旨有關嘅。如果慈善團體進行嘅業務與其宗旨無關，咁就無法符合豁免嘅要求。慈善團體所從事嘅業務形態及其是否有助於達成慈善目的，將會影響該團體嘅稅務責任。總言之，慈善團體涉足商業活動並不意味住可以自動獲得稅務豁免，需要仔細分析業務是否符合稅務條例嘅各項要求，以避免未來可能面臨嘅稅務風險。如果有興趣了解更多稅務資訊，歡迎透過以下方式聯絡展群志奇。